耶和华啊，我捌求叫你，求你紧紧临到我。我求叫你的时，愿你按耳孔听我的声。愿我的祈祷亲像香摆列伫你的面前，愿我举起手，亲像会分时的祭司。请咱三角来吟诗阿罗上帝，圣诗66首，望含咪三角自之欢喜。请咱起立来温泉手。请坐，请咱同心来祈祷。全能的上帝，对你的慈悲，自就阮进入你的圣会，恳求你，互阮伫你心甲肉体，拢会诚实尊敬服侍你，互你的圣名大大显出荣光。搁互阮伫你的圣会中，诚做忠实的信徒，
你有差遣你独生的囝来到世间，互阮对伊会得着活。你有通过福音对阮显现活命甲永生，荣光归伫圣囝、圣神上帝。你有互阮甲基督同国活，搁用伊的疼充实伫阮的生命中。至圣至怜悯的爸，阮伫你的面前承认阮的罪过。阮有时伫讲话中无思考就讲出的话会伤害人，伫无意中会得罪着兄弟，是用阮家己的想法来看待代志。求你节制阮的喙，爱用疼心来包容，合适用你的疼来催逼阮。无为着阮家己的事，就爱转往为着咱来过活的主来活。求你帮助阮，会晓将阮本身交伫你天父管顾，互你的神引带阮，掌管阮的心，搁赏赐气力互阮。伫拢总的试炼中，求你互阮会得着胜，保守阮疼惜圣洁的生活。珍惜平安甲欢喜，互阮会晓用圣洁的生活来服侍你。主爱天父，因为阮是你伫你基督奥妙身躯百体中的一体，所以阮恳求你，无论伫倒路，上帝你的疼拢甲阮同在。感谢主，互我有机会去到缅甸访宣，看见因虽然伫生活困苦中，学校、教会环境的无好势，教室光线黑暗，学生微微做一画，心中实在是真艰苦。想起上帝国度是无所不在，无分你我，也互相相疼。伫困难中，也看见因的传道书，即事是遐尼认真，为着细囝的将来传福音、教导圣经的真理，也学习栽培学生成做老师，也有志愿去读神学院，成做传道师。阮也常常为着玉穗牧师甲伊的传道来祈祷，求你坚固因手所做的，因的出力，你拢甲因伫地。阮也感谢主，互常年教会成做宣教的教会，无论伫短宣，也是伫募款中，拢有主的恩膏甲阮伫地。诚做因的帮助，互相集体关怀，相疼相扶持，因光归伫至源上帝。阮恳求你看顾拢总受造的，拯救全世界脱离罪恶，互真理遍行全地。主啊，今仔日有一兄弟要来受洗礼、幼儿洗礼、坚信礼，阮要成做一个大家庭，互相扶持，互相相疼。成做属灵的同伴，互相学习主的教导、主的使命，疼神疼人。主啊，阮的祈祷无够野，要用主的主祷文同心来祈祷。阮伫天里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行在地里，亲像伫天里。阮的日时分享互阮，赦免阮的过犯，亲像阮赦免过我的人，无伊所犯的事，就叫阮犯的歹的，因为国、权力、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门。今咱来交托刻印文，刻印文13篇，伫圣诗后壁19页，我来刻，恁来印。上帝啊，照你的慈爱怜悯我。
将我的罪恶一尽洗除，因为我家己知我的过失。我所犯的，就是得罪你而已。直到你讲话时显明做义。我是伫罪恶中生的。你所听的是心内诚实。求你用牛牛切草洗我，求你洗我，求你互我得到听见欢喜快乐的声。求你按你的面无看我的罪。上帝啊，求你甲我创造清气的心。我就将你的道路指示有过失的人。上帝啊，你是救我的上帝。主啊，求你开我的喙唇。因为你无爱祭面，若爱我就要献。上帝所爱的祭，就是忧伤的神。请咱来吟圣诗，阿罗上帝圣诗317首。你若欠缺真失望，请咱起立来吟全首。你
请坐。赞美，咱即时圣歌队要带咱来学罗上帝，因要唱的诗是有恁来的所在，上帝就伫遐，伊免用拉丁文来献唱。感谢圣歌队用遐水的声来学罗上帝，愿荣光归伫上帝。请咱来读上帝的话，记载伫圣经新约圣经约翰福音13章34节到35节。现代中文译本170页，台语汉语本123页。34节，我互恁一条新的命令。爱彼此相疼，我怎样疼恁，恁也爱怎样彼此相疼。如果恁彼此相疼，世间人就知恁是我的门徒。这是咱蔡主任牧师要带予咱的信息，《爱的真谛》系列1疼，请咱共同来领受。兄弟姊妹，大家平安。咱今日开始要分享一个新的系列的主题，叫做“爱的真谛”。我相信这对大家来讲是非常需要的信息。希望透过这系列的分享，对咱每一人、对咱的教会有真大的帮助。咱要领受上帝的话，进前咱同心来祈祷。是阮的主，阮感谢你。你搁一遍用你的疼吸引阮来到你的面前，阮伫你的时阮宝座前会当领受你的话，也透过你的话，搁一遍得到更新改变的快乐。
主啊，阮即时静静听候，也备办好阮的心，要迎旨你的话进入阮的生命。求主帮助阮。阮来祈祷，奉靠主耶稣圣主的名，阿门。咱今日要开始一个新的系列的主题，叫做“爱的真谛”。为什么要分享这个主题？因为咱爱明白的是，听是咱每一人生活中间一种非常重要的经验甲行为。伊对无论是个人、社会，甚至到伫国家，拢有真大的重要性甲影响力。但是咱观察现代社会，改成即个听只停留伫大多数人的喙内底，真侪人真够讲听。但是，毋是看见着真侪听的行动伫咱的中间，所以真侪家庭、真侪社会问题的产生，拢是因为人甲人中间欠缺迄种真实的听所引起的。所以，听的功课确实是即个世代真需要，因为咱是生活伫一个真欠缺听的世代。如果咱若拍开报纸来看，拍开电视新闻来看，咱常常看见着真侪家庭的悲剧，看见着真侪社会问题。其实咱若详细起来分析，其实这种甲听的行动甲理解有真大的关系。所以，如果你若问这世代的人，咱上该欠缺是啥物？其实，若一个有智慧、成熟的人，拢真清楚。世间人真欠缺真会听，所以咱看见着真侪囝儿真较无爸母会听，真侪爸母也真较无囝儿对伊有听的回应，真侪太太感觉伊的先生无听伊，真侪先生嘛感觉伊的另外一半无了解伊，无有听的回应。所以，这个世代是真欠缺听的世代。毋简单是安尼，有的人想要付出听，但是因为对听有无同款的理解，还是讲错误的理解，所以咱常常用咱家己的感觉，用咱家己的理解去听别人，造成这听的错误使用，也造成真侪问题。比如讲，咱中间咱有人做人爸母的。如果牧师若问恁讲，你有听恁的囝？我相信恁会讲，阮足听阮囝。但是若问恁囝吼，恁囝可能会讲，阮老爸老母可能进步的空间阁真大。因为咱想讲，咱想要用咱家己所理解的方式去听伊，但是因对方无一定会当接受。所以咱爱明白，就是讲，咱的信仰是一个宣扬听的信仰。所以伫今仔即个世代，欠缺真个听的世代，也是讲人毋知影要安怎去听别人的世代，咱教会爱负起教导听的责任。拄则所读的经文也所讲，我互恁一条新的命令，恁爱彼此相听。所以相听是咱对耶稣基督所领受来的命令，领受来的命令。耶稣毋是简单讲尔，伊讲我怎样听恁？恁也爱彼此相听，意思是讲，耶稣讲，我有一个示范，我怎样听世间人，恁着学习我，跟对我的脚步来听，来彼此相听。如果恁来当彼此相听，世间人就知恁是我的门徒。这就是意思讲，咱若真正会当去学习相听，通过彼此相听，就是见证咱是耶稣基督的门徒。所以，咱伫即个世代中间，爱去学习听、传播听、分享听。所以，这是即系列的信息上界主要的目的。伫分享彼此相听进前，牧师也爱大家明白一件事，就是因为听的对象甲性质无共款，所以有真侪无共款的听。咱必须要先认捌清楚，将这无共款的听做一寡分别。才袂乌白听、乱输听。比如讲，做爸母的拢听囝儿嘛。我有2个囡仔，
木星甲木气，我是足疼因。但是如果我是用疼上帝的方式去疼这两个囡仔，将这两个囡仔当作偶像，安尼这个疼就出问题。如果一个兄弟，伊用疼伊的太太的疼去疼真侪姊妹，就产生足大的问题啊！所以咱爱先分别疼的种类，才会当学习真正的疼，才袂乌白疼。有一个爱尔兰的作家叫做 C.S. 路易斯，这是咱的信仰中间一个真重要的作家，作家，伊写真侪遮的册，伊伫1960年有写一本册叫做《4种疼》，所以牧师要根据这4种疼的分类，甲大家来分享。牧师毋是要照这本册的内容来甲大家分享，但是我有愿望讲，大家当找一本册薄薄一本册，咱来读因为这个希腊文中间为着避免这个对着无共款的疼，混乱无清楚，所以有用4个字来表达疼。其实咱的语言嘛有，咱的台语嘛有这款的作用。譬如讲，咱有讲爱，咱有讲疼，有讲恋慕，有讲介意，这无共款。疼的种类，咱爱分别互清楚。咱今日要用这个希腊文，中间有4种无共款的疼的这个字，分别是所给、philia、eros 甲 agape 这4字，咱分别来看。咱每一种疼，牧师拢会甲大家分享，伊的目标，伊的方向是啥物？咱应该爱有啥物款的学习甲回应？第一项就是亲情的疼，亲情的疼对咱来讲是非常非常重要。这个字是特别指亲人中间的疼，爸母甲囝儿的疼，兄弟姊妹中间的疼，咱亲情中间的疼。一般来讲，就是讲这种疼是因为血缘的关系来产生的。当然有一寡特别的情况，有哪会产生这款的疼，就是讲共同组成一个家庭。伫这个家庭中间，因为你是我的亲人，所以我疼你，这就是亲情。一般来讲这对咱来讲非常重要，就是咱一出世就享受伫这种疼中间，而且咱是透过这种疼来互相学习。这种疼是坚固一个家庭真重要的动力，所以家庭绝对袂当失去这种疼。那失去这种疼，这个家庭就出问题。但是真可惜咱今仔日伫台湾的社会中间，咱看见到有一寡家庭的核心价值被破坏，就是讲这种疼的方式被破坏，致到产生真侪问题。所以咱看见到有真侪家庭的亲人，因互相无关心，甚至互相无往来，甚至到落尾是互相伤害，彼此用歹来款待。这造成真侪人伫人格顶面的伤害，这是互人感觉真艰苦的。特别是咱若拍开这电视媒体还是报纸来看，想想真侪家庭的悲剧，就是因为这种疼无去用彰显，无去用重视。所以咱每一个耶稣基督的门徒，咱嘛爱开始学习这种疼。关系这种疼咱爱培养的目标甲努力的方向，就是亲密亲密是这个疼的要义。牧师要分享2项，咱若这2项来记牢伫咱的心肝。第一项就是咱爱亲密去分享甲分摊，就是咱爱明白咱的家庭是一个完整的组织，无论咱这组织的成员是啥物人，咱互相分摊这个家庭的责任。家庭中间所有的代志，拢是大家共同的，毋是讲单单某一个人爱负责。咱也有这款的共识。咱父母咧疼囡仔，咱就讲这家庭的大多数的责任拢伫我的身上，咱毋通安尼做。咱爱互咱的细囝、家庭所有的成员，咱共同来完成家庭的所有的代志。我感觉伫家庭中间共同来完成一件事这是咱对这件事亲密的真好的操练。昨昏我甲明雪长老有机会去到
桃园的即个龙潭的所在，因为咱有156位大人囡仔吼，咱伫遐办即个亲子营，牧师特别去来看。我去遐的时阵吼，因大聚会已经结束吼，拢分散出去。迄段时间叫做啥物？就是叫做亲子的时间。所以吼，咱的干事特别讲，牧师因即摆亲子的时间吼，你起来偷看看觅，看因有正亲子做伙。因为有个人吼，亲子的时间吼，老爸老母做伙去佚佗，做伙佚佗，囡仔家己去佚佗，安尼袂使。我就详细去因看，这亲子的时间吼，大多数的家庭吼拢做伙，老爸甲囡仔伫遐佚佗，有诶做伙运动，做伙游水，做伙拍球，安尼就真好啦。大家共同完成一件代志，特别咱特别牧师要大家讲，咱伫家庭中间有一个真重要的时刻，叫做食饭的时间啦。咱即摆拢将这重要的时刻来忽略啦。有个人食饭配电视啊，即摆佫食饭配手机，所以一个家庭可能坐伫同一个所在，但是大家看家己的物件。这食饭的时间是大家做伙分享的时间啦。所以请大家的确爱把握，用彼此分享，家庭中间的共同的责任，大家彼此分摊，这会当营造一种亲密的关系，互咱的家庭更加坚固。第二项，就是爱亲密的交谈甲交流。伫家庭中间讲话真重要。有囡仔当去到家庭伊听到的拢是老爸老母咧骂伊的话，咧指责伊的话。即款就破坏咱中间的亲密嘛，就是疏离嘛。所以家庭中间如果咱用肯定的话、安慰的话、温柔的话去沟通分享，用同理的心去互相疼惜，安尼就当产生一种亲密的关系。咱有时阵咱台湾人较避暑，拢无法度去表达咱心中的心意。明明足疼这个人，但是咱拢讲袂出嘴，咱把握机会讲。昨日是阮无顺路，突然间接到我后生牧师拍电话转来，伊若说发生啥物代志？这牧师拍电话一开始来讲：“妈妈，我爱你。”伊听者拢惊一跳，到底发生啥物款的代志？突然间讲：“妈妈，我爱你。”伊讲我无顺路反应，有真紧讲：“你敢是甲恁同学打赌打输了所以较拍电话转来？”结果其实毋是啊，是因。好一个活动抽签啦，抽到的你看阮偌好运就好，抽到伊就爱拍一个电话来，妈妈讲，妈妈我爱你，无亲济到啊，我真感谢你。阮无顺着讲，虽然这是一个活动，但是伊听了嘛是感觉真感动啊，所以来讲，无你佫讲一遍，所以佫讲一遍心肝听了足欢喜啊！所以请大家毋通忽略这个代志。牧师的生命中间有一件遗憾的代志。我伫阮妈妈的入牧室的时阵咱知入牧室有一个听书，就是讲最后爱甲亲人惜别对无？人准备一堆花互我献互我的妈妈。我献互我妈妈时，我目屎乱流落来。我想着讲，我顶回送花互我的老母，是伫我大学毕业的时阵，因为毕业典礼有人送一束花互我，所以我将去感谢我的老母。我老母伫我9岁时就酒馆，因为是我大汉到我大学毕业，所以我来这把花送互我的老母。了后，经过10几冬，我拢无送一遍花互我的老母，后一遍送的时阵，就是伊倒伫迄个棺木中间。亲爱兄弟姊妹，请咱把握机会，伫咱也会当表达的时阵，对咱所疼的亲人表达咱的心意，通过亲密的分享甲分摊，通过亲密的交谈甲交流，互咱的家庭被坚固起来。这是咱来学习的第一项。第二项是友谊的疼伫友谊的疼中间，这种友谊的疼是表现伫人甲人中间的朋友的关系。
一群人原本都是无关系，因为啥物变做朋友，就是因为可能有时间接触，检查因兴趣相共，讲话投机，也是讲常常会当相见面，渐渐就成做朋友。所以朋友的关系是一种开放的关系啊。袂因为讲我甲你做朋友了，别人就袂当甲我做朋友，毋是安尼。朋友是会当慢慢增加，所以这是一个比较较开放的关系，这是出自内心的一种感情。咱生活中间的人际关系，就是外靠这种疼 philia 这种友谊的疼咧维持，伊互咱有社交的生活，有朋友带来温暖甲帮衬。某一个程度下面，这种疼是互动的，意思讲我表示我的好意，我的善意，另外一方面就来回应。所以咱伫交陪朋友的过程中间，就当透过这种交流互动。产生真好的感情，互咱的生命较喜乐、较丰富。但是咱看起着现在社会，却是滥用这个友谊，有人对这个友谊的这种疼误解。譬如讲有的人讲我是真有义气的人，所以你朋友你做啥物，我来挺你到底。叫若有朋友甚至去违法的代志拢做。像最近的新闻，咱嘛有看到，迄朋友做伙去食毒。这是害人害己啊！所以咱来正确去表达这种疼。所以关系这种疼，咱来发展的方向、努力的目标，就是爱诚实正直。因为诚实正直会带来信任。真正的朋友一定要讲诚实话啦，而且用正直的行为互相引带。咱甲朋友因为彼此坦诚、诚实。对安尼去建立一种信任的关系，这种信任感会当坚固迄个友谊。圣经中间讲，诚实的应答表示真实的友谊。所以一定要诚实，一定要正直。第二项就是诚实甲正直会为咱会当互咱互相帮衬下面，咱的生命得到成长。圣经中间安尼讲天无天，互伊来。朋友相激励也是安尼，所以朋友相激励，彼此相帮衬。当咱对方有失错的时阵，咱用温柔的心来挽回回来。当咱软弱跌倒的时阵，朋友就咱扶持起来。互咱伫这个真困难的生命中间、生活中间、人生中间，因为有朋友会互相帮衬，咱会当活了较丰富，而且生命不断成长。所以朋友的交陪一定要重视诚实甲正直，这是第二项。第三项叫做情欲的疼，情欲的疼，用这个字 eros 这个字来表达欲望的疼。一般来讲就是爱情。两个人因为互相吸引，产生疼。事实上咱一般来讲拢会对这个人较轻松，拢会避讳要讲情欲的疼。其实这个疼毋是无好的疼，这个疼是上帝予咱的本性。其实原本就是一种祝福啦。咱若运用适当、正确，安尼就变做祝福。但是如果你若无法度准则，这种疼会造成伤害。咱看起着今日的世界中间，伫真侪传播媒体的引导、错误的引导下面，真侪人学习错误的爱情观。特别我常常伫即个电视的节目中间看到真侪有影响力的明星的艺人，因咧分享伊爱情的看法的时阵我听到真担忧啦。错误的价值观产生错误的爱情观，这对社会有真无好的影响。所以咱要学习正确表达这种疼。所以这种疼有一个真重要要件咱来追求的目标方向就是专一啦。专一，就是讲咱头前讲两种疼，亲情的疼、友谊的疼，这拢会当分享。但是第三种这种情欲的疼，袂当分享。若分享会带来极大的痛苦。为什么爱专一？因为专一会带来圣洁。请大家爱注意，这种疼的对象只有一位，而且迄个对象，这位就是你
甲你伫上帝面前共同立约的迄一位。除了死亡以外，死亡将恁分开以外，若无，咱袂当任何一位其他的人表达即种疼。所以牧师有时咧证婚咧讲道的时阵吼，我拢讲新人爱学3种会啦，吼。第一，毋通袂记即约会啦，因为有个人吼。就讲已经来娶着吼，安尼一寡代志爱省起来吼，钱爱省起来，时间爱省起来，所以无要继续经营家己的婚姻，吼，这毋对，吼，爱继续约会。啊，第二，毋通袂记即爱聚会，吼，因为来教会聚会吼，伫教会真侪兄弟姊妹的帮衬下面，咱的婚姻的生活会更较坚固。啊，而且透过上帝的信息，会当坚固咱彼此中间的立约。啊，第三吼，就是毋通袂记即你已经死会了，吼，就是当你伫上帝甲正人的面前吼，你想要讲也要甲这人共同结合的时阵，你着对其他的人讲 no， 无其他的人无机会啊，吼，所以毋通袂记即你已经死会，吼，所以就是安那爱约会，爱聚会，爱知影家己死会，吼。这是3种真重要，因为专一的带来圣洁，啊，圣洁呢，圣洁就带来真正的合一。如果一个人若伫情欲的疼顶面无圣洁，安尼伊会陷入一种痛苦的深渊，也就是伫付出这种疼的过程中间，伊心中是充满了欺骗、惊吓甲无安全，安尼伊就无法度甲另外一半完全契合啊。啊，若袂当契合，这种疼就变质。原本就是上帝的祝福，啊变成做咒诅，这真可怕。所以，请大家的确爱伫这种疼顶面求专一甲圣洁。最后，我需要甲大家分享最后一个疼，这疼就是阿卡贝真的疼。除了有亲情、有友情、有爱情以外，咱阁需要一种真重要的疼。这 C.S. 路易斯讲，这种疼是上界重要的。啊，其实咱嘛明白，这种阿卡贝疼是对咱的信仰来讲是非常重要的。因为头前3种疼拢是人的疼，最后这种是来自上帝的疼。啊，因为伊是来自上帝，一种完全的疼，所以咱真困难用真短的时间来说明这种疼。啊，所以牧师吼。打算要用10个月到1冬的时间，甲大家分享这个爱的真谛啊！吼，我咧讲哇，哎呀，听遐久哦。但是吼，牧师逐恁讲，你若好好来学习，咱若做伙好好来学习，好，咱对这个信息中间吼，真正来学习，因为这是咱一生的功课。啊，一生的功课用1冬来学习，靠算做是啥物？而且伊会为你带来真大的祝福。咱今日先简单来讲，就是讲阿卡贝疼，伊比较较接近灵敏啦，吼。因为阿卡贝疼就是讲，这个人甲你原本都无关系，甲你毋是你的亲人，也毋是你的朋友，啊，伊甲你无共同的兴趣，啊，根本就无啥物结连的原因，啊，伊嘛无啥物优点会当互你介意。但是因为这个人拄着一个困难。这人有需要，所以你就对伊产生一种灵敏的疼，你想要帮伊解决这个困难，这就是，甚至讲这个人吼是歹款待你，对着你的人，你嘛疼伊，这伫神学上叫做救赎的疼，因为上帝对咱就是这款的疼，咱是罪人呢，咱常常误了上帝，违背上帝的命令，上帝叫咱安尼做，咱无要安尼做。但是上帝有缘疼咱，甚至将伊独生囝赏赐予咱，为着咱的罪来牺牲。咱是无可爱的人，但是上帝用阿卡贝疼来疼咱。耶稣捌讲一个譬如叫做撒玛利亚人的故事，是上界好一个例。因为撒玛利亚人甲这个被强盗拍伤的人，可能因原本底是无共款的种族，甚至互相歹款待，互相歧视。但是伊看到伊去互拍啊遐尼伤重，强要死去，所以伊产生一种怜悯的心，要帮助伊。无考虑到讲这个人
到底是啥物款的人？还讲这人将来敢会投我回报？无可能遮的，伊有缘帮衬伊。所以即种疼吼，甲头前所讲的疼，三种疼无共款。头前三种疼是有界限的，即种疼无界限，无考虑疼的对象，上界无可爱，上界歹，上界有瑕疵，无完全的，拢疼。这是一种白白稳定的疼。是完全付出，无求回报的疼，是上帝慈悲怜悯的疼。所以关系这种疼吼，虽然伊甲咱人的疼无共款，但是咱有哪爱学习。关系这种疼，咱努力的目标就是领受甲分享。要领受啥？领受对上帝来的疼。因为咱知影，这是上帝的疼嘛，所以毋是咱人人性的疼。这种疼甲咱的人性有冲突，咱拢爱迄个咱所爱的人嘛，咱拢无爱迄个咱所无爱的人。但是上帝爱咱用阿卡贝疼去疼所有的人，所以咱爱对上帝遐领受，对伊遐来的疼，才有气力去疼别人。然后当咱领受上帝的疼了，咱就当分享这真正的疼。亲像咱今日所读的经文。耶稣对咱讲：“我予恁一条新的命令，爱彼此相疼。我怎样疼恁，恁也爱彼此相疼。如果恁若彼此相疼，世间人就知你是我的门徒。”所以，亲爱兄弟姊妹，我的阿卡贝疼，咱爱学习的佫真济真济。所以这段时间，我说望透过这个爱的真谛这个系列。咱一步一步，一礼拜拢来学一个功课，互咱哪来哪合上帝的心意。咱当心来祈祷。是阮的主，阮感谢你。阮知你创造阮，你也疼阮，甚至你将你的独生囝耶稣基督也收赎，互阮每一个得罪你的罪人。主，阮恳求你，互阮真实明白即款的疼，也领受对你遐来的疼，分享对你遐来的疼，透过彼此相疼来荣光你，来证明阮就是你的门徒。主，阮是软弱有罪的人，求你帮助阮。安尼祈祷，奉靠主耶稣圣主的名，阿门。请咱来吟圣诗，回应上帝的疼。圣诗212首，咱人既然带罪出世，请咱起立来吟全首。
请坐。咱煞只要用奉献来煞只咱的礼拜，请咱若头一摆来的来宾还未填写留名卡的，请咱伫座位前有留名卡，请咱填写了后，交互收奉献的职事，互阮确定会代表双连教会来欢迎你。起立来做奉献的祈祷。属万物的上帝，阮即时组织，直接用奉献的心，单纯淡薄的金钱，甲阮的才能，奉献伫你的面前，求你感纳阮所献。祈祷奉耶稣基督名，阿门。请坐。这时咱要来举行圣礼典，所以请要接受圣灵洗礼的16位兄弟姊妹出来头前，就是洪礼带、苏明晶、黄佩璇、林淑芳、李依妍、詹淑如、张诗颖、郑基耀、辜顺和、
刘仁豪、连耀乾、黄显庭、张炳博、吴信昌、陈义全、蔡瑞红这16位。咱得到帮赞是瓦克耶华的名，伊是创造天地的。所敬听兄弟姊妹，请大家注意来听主耶稣吩咐的话。当伊对世人中国活了后，还未上天的特性，伊有安尼讲：伊讲天顶地下的权已经拢总互我，所以恁着去招万百姓来做学生，甲因行洗礼。互因归伫爸囝圣神的名。既然我所有命令恁的，着教是因守，搁我日日教恁伫咧到世间的路尾。咱看见着圣经伫使徒行传记载，当五旬节的时，彼得传福音，对听伊的人有安尼讲：讲恁着反悔，逐人伫耶稣基督的名内受洗礼，教互恁会罪得到赦免，搁要受圣神的赏赐，因为所应允的归伫恁，甲恁的子孙，以及拢总远远的人，就是去那主咱的上帝所要调的。所以，亲像迄时彼得叫人着反悔，信靠耶稣基督，搁受洗礼。但我也要对徛伫上帝甲众人面前的16位兄弟姊妹对恁讲，恁着深信，恁若真实反悔，告别恁的信仰，搁伫伊名内受洗礼，今仔日即个圣礼典要成做恁的罪得到洗清去的记号，甲印证，搁表明对圣神来得到定头生，互咱会当结连伫耶稣基督。所以即个时阵，恁要接受洗礼。恁伫众人甲上帝面前，爱告别恁的信仰，来应答牧师所问恁的。恁有信上帝做恁的天父，耶稣基督做恁的救主，圣神做恁的保惠师也无？恁有诚实反悔恁的罪，也要信靠耶稣基督救赎的功劳，恁有要安尼做也无？恁着瓦靠上帝恩典，尽力服侍伊，一世人行伫伊的道路，尽信徒的本分。恁有要决意安尼行也无？这时阵要来行洗礼，请兄弟姊妹起立。望你带我用水来行洗礼，互你归伫爸囝圣神的名，阿免。当牧师讲阿免的时阵，请大家做伙同心来应阿免，表示咱对咱的兄弟姊妹的信仰是有共同的责任。说明前，我用水来行洗礼，互你归伫爸囝圣神的名，阿免。黄佩璇，我用水来行洗礼，互你归伫爸囝圣神的名，阿免。林秀芳，我用水来行洗礼，互你归伫爸囝圣神的名，阿免。李医院，我用水来行洗礼，互你归伫爸囝圣神的名，阿免。陈淑如，我用水来行洗礼，互你归伫爸囝圣神的名，阿免。张思颖，
我用水来行洗礼，互你归伫爸囝圣神的名。阿门。第几爻，我用水来行洗礼，互你归伫爸囝圣神的名。阿门。胡顺和，我用水来行洗礼，互你归伫爸囝圣神的名。阿门。老林和，我用水带你行洗礼，互你归伫爸囝圣神的名。阿门。陈耀乾，我用水来行洗礼，互你归伫爸囝圣神的名。阿门。黄显庭，我用水来行洗礼，互你归伫爸囝圣神的名。阿门。张平博，我用水来行洗礼，互你归伫爸囝圣神的名。阿门。吴信昌，我用水来行洗礼，互你归伫爸囝圣神的名。阿门。陈义全，我用水来行洗礼，互你归伫爸囝圣神的名。阿门。蔡瑞红，我用水来行洗礼，互你归伫爸囝圣神的名。阿门。但愿平安的上帝，家己互恁一尽正胜，佮愿恁的神、甲魂、甲身躯，伫咱的主耶稣基督过来时，拢得到保全，无通嫌。当恁用受洗礼来告别恁的信仰，我靠教会头，也是大灵君，咱的主耶稣基督的名，以及奉台湾基督长老教会、相连教会、小会官兵，接纳恁做陪参会员，有份伫主的道甲新的约的稳定。咱同心来祈祷，全能永活慈悲的上帝。阮何等感谢你这么大的恩典，用起来这个圣礼典接受你的囝儿甲查某囝进入你的教会。主，阮恳求你赐福互因，用你的圣神降落伫因顶面，将你的恩典赏赐因，互因会当结连伫基督耶稣，得到主的充满，永远踮伫你的内面。主啊，当因拄着试探的时，阮恳求你帮助因会当精进信仰好的精进。愿你的气力扶持因的软弱，保守因会当安稳伫你的疼中间。主啊，阮恳求你帮助因会当互因一世人服侍你到永远。阮也恳求主，你互阮每一人，当阮参与这个圣礼典了后，也互阮更较明白洗礼的意义，互阮会当常常反省阮的信仰，互阮会当完全反悔，互阮会当倒转到你的面前。对答了后，也当继续学习来做你尽忠的奴仆。阮的祈祷是奉靠主耶稣圣主的名，阿门。会众请坐。这个时阵，咱要来进行接纳礼。咱请佫继续起来吼。咱这个时阵要来进行接纳礼，请咱在座的牧师甲长老来握手欢迎受礼者来接纳因。恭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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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恭喜恭喜，恭喜恭喜！
教会有准备一个礼物，就是圣经以及一个证书要赠送给因。这时阵，牧师代表来赠送。恭喜恭喜！嘿，恭喜恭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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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嘿，恭喜恭喜！咱向后转牧师来简单介绍。咱拍婆来恭喜。好，咱牧师来简单介绍简单介绍到这个人的时候，咱请因的亲人、朋友、甲小组员拢做伙起立，咱大家来欢迎第一位是洪丽带姊妹，这是双大学生恭喜恭喜还有苏明忠甲黄佩璇，因是母女请因的亲人甲小组员会当起立恭喜！林淑芳，有亲人林淑芳甲耀前耀前是夫妻耀前请举手李依燕甲张炳博，因是夫妻因的朋友请起立的小组员来当起立恭喜恭喜！还有苏宇苏宇是咱的干事中大干事。诗颖张诗颖。郑奇耀奇耀兄也亲人了解顾顺和顾顺和是咱台北班的恭喜恭喜！游人豪黄显成显成甲秀珍甲因两个囡仔今仔拢要受洗咧吴信昌信昌兄伊个亲人伫遐。单一转一轩兄蔡瑞红。感谢上帝恩典，互咱会当做伙来见证因得救这个时刻，愿上帝亲自赐福。咱请回座咱就要请坚信的兄弟姊妹来到头前。咱有苏恒、赵丽萍、赵远峰、李玉贤，以及信用个别郭月娥、王秀珍、桂嘉平。陈天意，这时阵牧师来宣布，这个伫细汉已经受洗礼，或者是伫外教派来接受洗礼的这兄弟姊妹，
今仔日也要伫上帝甲众人的面前，告别因的信仰，来受接纳有份伫主的圣餐。咱徛踮伫上帝面前，咱7位兄弟姊妹，恁细汉的时就已经接受洗礼，或者是伫外教派接受洗礼，已经结连伫主耶稣基督来做伊教会的会友，属伫伊。上帝恩典已经互恁成长，当恁伫上帝甲众人的面前要成立。过去恁的父母替恁个别的信仰，或者是你早前甲上帝所立的律约，来献家己互伊，也诚心誓约要服侍主耶稣基督。咱的主耶稣基督有安尼讲，伊讲：既若伫伊的人的面前。伫人的面前认我的，我也伫天认爸面前要认伊。所以牧师劝勉恁，着告别恁的信，伫上帝甲众人的面前，诚实来回答牧师所问恁的。恁有信上帝做恁的天父，耶稣基督做恁的救主，圣神做恁的保惠师啊无？恁有诚实反悔恁的罪？也我靠耶稣基督救赎的功劳，恁有要安尼做啊无？恁着我靠上帝恩典，尽力来服侍伊。一世人行伫伊的道路，尽信徒的本分，恁有决意要安尼行啊无？这是牧师来宣告，恁已经受洗礼来告别恁的信仰。我靠教会头，也是大灵君。咱的救主耶稣基督的名，以及奉台湾基督长老教会、相连教会小会官兵，接纳恁做陪参会员，有份伫主的道，咱同心来祈祷。全能的上帝，你有建立你的教会伫地上，阁有应允保守伊到伫落尾。主，阮感谢你，对这个因伫细汉。就信靠你，透过伊的父母个别信仰的兄弟姊妹，因已经长大，互因会当今仔日家己来告别因的信仰。伊也是伫外教派捌告别因的信仰的，今仔日搁一遍伫你的面前来回应你的恩典。阮感谢你，对因的洗礼，你互因有份伫基督的体。阮感谢你。因为因所得到的信仰的培养，因的生活所得到好的感化，主，阮恳求你赦免因一切的罪过，因即时要奉献因家己予你，求你伫你的恩典中间接纳因，互因会当有份伫你的圣餐，也要接纳耶稣基督的血甲身躯的事，求你会当靠着主的疼。帮助因有份伫主的恩典，阮恳求主你保守看顾因，互因坚固因的信仰，互因会当我靠你到落尾。安尼祈祷，奉靠主耶稣圣主的名，阿门。咱这时阵，请牧师甲长老来进行握手来接纳礼。
即时也要颁发证书甲礼物，互虔信的兄弟姊妹。好，请你们向后转哈。牧师来简单介绍，请介绍到这位兄弟姊妹的时阵，请伊的亲人朋友，或者是伊的小组员，拢会当起立接受大家欢迎哈。第一位是苏恒，好，苏恒，恭喜哈。第二位甲第三位是老爸甲查某囝哈，远峰兄甲丽萍哈，咱恭喜。阿哥李玉贤，玉贤哈，你新郎表哥哈。咱有几位信用个别哈是外公姐哈，我月儿姐妹。秀珍姐哈，秀珍姐妹。郭家平姐妹。感谢上帝恩典，咱即摆已经是共一家的人，愿上帝亲自祝福保守，请回座，咱即个时阵要继续来进行小礼洗礼，请要接受小礼洗礼的爸母，带恁的细囝来到头前。请大家注意来听圣经中间所记载，有人带细囝来就问耶稣，要互伊蒙恩，学生接避恩。耶稣看见安尼大无欢喜，就对这学生讲：用阮细囝就问我，无得禁恩，因为上帝国是即号人的。我实在甲恁讲，既若要承接上帝国，无亲像细囝的，决断袂当入去。就抱这细囝。甲因还手祝福因。虽然咱的细囝也无完全明白信仰的事，但耶稣所应允的也要归伫因。因是稳定的约会好的。上帝透过今仔日这个小礼洗礼，因带因来做上帝厝内的囝儿，互因属伫基督来做伊的百姓。所以，当恁的细囝要接受洗礼，做细囝的爸母。恁着伫上帝甲众人的面前来告别恁的信仰，诚实来应答牧师所问恁的。恁有信上帝做恁的天父，耶稣基督做恁的救主，圣神做恁的保惠师啊无？有。恁着倚靠上帝所赏赐的气力，将耶稣基督的真理甲信徒的责任来教示徛伫恁中间的细囝，着用基督甲好的所行来培养因。互因所行合伫上帝教会法度，恁两人有要安尼行无？愿主祝福保守看顾恁甲恁的囝儿，帮助恁守即个约。这时阵，咱要来行洗礼，请会众起立。以前哈。黄玉清，我用水来行洗礼，互你归伫爸囝圣神的名，阿门。宁恩好，黄宁恩，我用水来行洗礼，互你归伫爸囝圣神的名，阿门。到这个时刻，我要来宣告，照耶稣基督的命令。这两位细囝受接纳入伊的教会，做未悲惨会员，来有份伫新的约的稳定。对当了后，这细囝的爸母甲会众，大
大家伫伊的面前亲自作证，也分摊责任来培养因，直到因接受献身咧。咱同心来祈祷。亲爱的主，阮恳求你来保守照顾这两位细囝，就是玉谦甲林恩。求主你保守看顾因的一切，互因智慧甲年岁哪加添，上帝甲人哪听因。阮恳求你将天顶稳定、丰丰富富赏赐因，因带因通平安经过做囡仔的时期，救因脱离伫少年时代所会拄着的引诱，互因将来成长了后，会当家己告别家己的信仰，也会当坚持到落尾。主，阮恳求你赐福保守看顾这个家庭。阮将贤臣甲秀珍仰望伫主的手中，求主你赐福保守看顾因，互因用信心、用疼心来扶持这两位细囝长大，也互阮在座所有兄弟姊妹拢明白，阮伫这两位细囝的身上有阮的责任，因为阮是一家人。求主赐福保守看顾阮今日所做，安尼祈祷，奉靠主耶稣圣主的名，阿门。会众请坐。咱有一个礼物要呈送，这两个细囝吼。先，恭喜，恭喜！咱先唱后转吼，咱小弟小弟无进行接纳吼，但是吼，我看咱的长老拢伫外口要准备要甲因握手，要因祝福吼，所以咱来入来吼，来因祝福一下吼，咱的长老甲小会员甲牧师拢会当入来咱这家庭握手吼。恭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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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牧师来介绍，这是一家人吼。贤臣、秀珍吼，贤臣今日接受圣灵洗礼，秀珍是信仰告别。佮两个细囝，这个玉谦甲林恩吼，咱拍拍啊来恭喜吼。因的亲人甲朋友嘛，去你互咱来欢迎。愿上帝亲自赐福请为坐。这是我来报告，请咱先开招报第5页。今仔日真欢喜，有真侪兄弟到来洗礼。礼拜了后，请咱受洗兄弟留步，咱来翕相。伫咱周报后壁有顺序，请咱亲朋好友来留伫斗阵翕相。若翕相了的兄弟，请咱去九楼联谊厅参加新生命餐会。第3点，咱的集体关怀。本会会友唐国珍兄弟的爸爸唐百念弟兄，伫4月16日安息主怀，定伫4月23下晡2点半，伫信义会孤山木园堂
举行个别礼拜，请兄姐关心代祷，愿上帝安慰遗族。第4点，请咱留心来听，咱的礼拜时间5月初1第1主日，咱的第2场甲第5场的礼拜要合并伫主日早起9点，伫咱10楼礼拜堂。5月份起以后，拢是伫9点伫咱10楼礼拜堂，请咱兄姐注意即个时间。第5点，全教会灵修会，5月13拜六9点40到下晡4点30，咱有请到王崇尧牧师，要来分享上帝的福音文化，甲耶稣基督的福音路德，甲加里文台湾教会，请咱留时间来报名，甲咱的干事施文慧、谢莹莹报名。总务消息，咱伫要经咱的信徒名录为着合的个资化，请咱已经寄批出去，若是无收到的，也是咱有要写，请咱伫咱4月30以前交回，互咱来配合咱的办理。搁线者看咱第7页，咱有装备委员会消息，咱有真侪装备的课程，请咱继续。咱若即边洗礼兄弟，请咱继续留伫咱4月30到5月28，咱有5堂基督徒师资班，请咱继续伫咱9楼会议室，咱王志强执事要来甲咱分享主导文10届甲使徒圣经，请咱时间会记留咧。装备课程，咱的信仰生活蔡牧师有来甲咱带，咱有真侪基督的课程，请咱会当。分别的时间来参与儿童教育专题，即个讲师嘛真好，请咱会当第二，这毋是干那囡仔会当来参加，咱大人嘛会当来参加，这是一个真好的讲师，请咱会当将咱的时间留伫。多谢以上的报告，请咱来，请牧师来欢迎代祷，牧养代祷。大家平安。我阁用一点仔时间来介绍今仔第一遍甲咱做伙敬拜的兄弟姊妹，遮有黄阿坚先生，黄阿坚先生，这台语班的学员欢迎你。阁有甘仁茂先生，阁有阮苑琴小姐。好，伫遮。有薛林八峰女士，有陈团印先生，好，欢迎。还有张建娥、宋仁哲夫妇，好。有杨玉仙女士，好，杨玉仙。这个有曾柔琪、张文辉，好，右边哈，欢迎。张文耀，拍手，张文耀哈。其他到第一遍来，甲咱做伙敬拜无介绍到。安尼，咱同心来祈祷。是阮的主，阮感谢你的恩典，互阮今仔日伫你的面前听你的话，也参与伫圣礼殿中间。主，阮恳求你帮助阮透过今日的敬拜，搁一遍伫领受你大的祝福，互阮真心明白你的心意，照安尼去行。阮中间有心神肉体软弱的兄弟姊妹，求主赐福保守看顾；有丧失亲人的，求主你安慰。也恳求主你帮助阮，互阮持续甲你有圣洁的交通，透过安尼，互阮充满快乐来荣光你的名。阮来祈祷，奉靠主耶稣圣主的名，阿门。请咱来吟上吟508首，天下万般万国万民，请起立。
我将恁交伫上帝恩典、慈悲甲保护的圣手。愿全能的上帝、爸、囝甲圣神的恩典、甲平安伫恁的顶面，直到永远无煞。阿门。请坐，默祷谢恩，恭受差遣。